来，大家看好了，把黄瓜放入大盆里，加入1大勺食用盐，给它翻拌均匀，腌制30分钟，腌出多余水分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多淘洗2遍，清洗掉表面盐分，攥干黄瓜里的水分，放入盘中，来点蒜片，切好的姜片，红辣椒段、青辣椒段，来半碗生抽，半碗陈醋，1勺蚝油，少许味精，1大勺白糖，撒上1圈白芝麻。碗中加1大勺干辣椒段，1小勺花椒粒，来1勺热油，激发出香味，搅拌均匀，倒入黄瓜中，给它翻拌均匀，使每一根黄瓜都沾满料汁，盖上保鲜膜，放冰箱冷藏1晚就可以开吃了。